我现在跟吴建东去菜市场买一点那个烧烤的食材，准备到老家去一趟。因为之前在内蒙古原本订了一场那个篝火晚会的，然后因为内蒙那边当地的话是一个防风季，然后就把那个篝火晚会取消了，改成那个室内的一个烤全羊。我觉得不能让他们有遗憾的回到非洲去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跟吴建东打算今天还是去把这个。虽然没有那么正式的一个篝火晚会啊，但是我觉得在我们老家那边小小的搞一个那种烧烤的还是可以的啊。那当然可以。那我们去买食材吧。可以啊。走。而且我二嫂说他们老家那边特别喜欢那种烤的那种肉，就是喜欢吃烤的肉，所以说我们等会儿多买一点那个烤的那个肉吃。那个羊肉有没有？那种羊肉串有没有？有啊。他们喜欢吃羊肉串，羊肉要的，羊肉、牛肉。一个肚子，就是这个的，牛肉、羊肉，那个里脊肉有没有？里脊肉有的。拿一包里脊肉。去看一下还有没有别的，再买一点。来，二嫂，你这个叫这个吗？是。二哥、二嫂，来，哥哥姐姐都在啊。你怎么来了也不说一下，我去买菜了喂。买过了呀，200块来了，这不也买了，他也买来了。老妹媳妇了，老妹过来媳妇了。这次说叫老妹他们过来一起去吃。哦，还是姐姐想的周到。你看他前2天我带他去看老妹。哦，对，叫了我们奶奶和小妹他们都来吃，这样子也热闹一点。对，这样热闹一点，那可以。我跟你讲，他这个萝卜梅叫的比你都标准多了。不可能。那我们还是去那个油荒岛吧。那个上次考过的地方，那个地方，而且它那个设施都有，而且那个地方也不宽。那我们先去处理。那我跟老谭到那边去看叫下大哥。啊，你跟老谭叫大哥，那可以。那参考价值。好的，好的，拜拜。走了。我帮你拎吗，姐姐？那等这屁股后面。好了，这个里面要拿出来解冻吧，应该是要拿几个那个碗来的。哪了？你们在这里。这个不能动啊，这个伤痒痒啊。动了等着烫。等下，给宝宝弄那么烫的哈。宝宝，走开一点，站远一点，好吃。过来。小熊，宝宝离那个远一点好吗？别烫啊！哎呀，今天怎么这么多好吃的？丫丫，你在吃什么？等龙梅阿姨吃，红梅阿姨吃西瓜，是不是？那宝宝的手指拿来，宝宝的手指往这里放啊！等一下啊，好了，抓住了，抓住了。宝宝的手手。感谢。你还知道晚上好？啊，晚上好我知道了，早上好我知道了。你们一家人真的好幸福哦！谢谢，感谢姐妹祝福，感谢。我想去你家里玩，他说。欢迎，水欢迎。二嫂，你们那边有没有这种烧烤的？有的，跟我们这边有什么区别啊？没有什么区别，差不多，但是有些东西不一样的，比如说这个吃的东西不一样的。吃的东西，反正这种牛肉、羊肉，他们那个对吧？谢谢，你看哥哥还知道。他说这个多少钱？如果在我刚才都这边卖了。这个这个5块，可能5块6块。吴建松啊，校长啊，6块要的。这个没辣椒，好。宝宝自己吃。包出来的那个菜。好，谢谢你。你这个反过来用，来，这个绳子给你弄过。给绳子给你把这。放呀，这些。宝宝喂谁吃？谢谢宝宝啊。送。小的。放一个开关口。老板。